日前，南韩天团 BTS 的成员 V 和 BLACKPINK 的 JENNIE 被爆出正在热恋中，虽然双方目前都未正面回应，17日又再度传出新的约会影片，粉丝比对两人平时衣着，大部分都确定是本人，纷纷给予祝福。但也有网友质疑影片真实性，认为 JENNIE 才将要在澳门举办 BLACKPINK 演唱会，或许不会那么早来法国。也有眼尖的网友发现 JENNIE 和 V 疑似有情侣项链，从过去的照片中可以看出，无论是品牌、颜色和配件都几乎相同，甚至 V 15号前往法国时身上也佩戴着这款情侣项链。消息一出就让网友们嗨翻，这根本就是公开了吧，也直呼两人真的好会放闪。另外， JENNIE 首度参演的影集 The Idol 即将在22日正式播映， JENNIE 也确定出席本届坎城影展，刚好与 V 拍摄时尚画报的地点一致，确实都在法国，更让粉丝们相信两人在巴黎恋爱 ING。 不过直接在大街上牵手，或许是真的想公开了，只能说两人的互动真的甜蜜又可爱啊。